再来看民进党高雄市长的初选哦，立委区议员早起成立竞选的办公室。另外嘛，想要投入初选的立委柯志杰甲赖瑞良，今仔拢伫台北开记者会。柯志杰是望讲会当争取台积电伫高雄的桥头来设厂，赖瑞良是望讲利用 AI 来改善高雄的交通。 接过会所，投入民进党高雄市长初选的立委区议员，25透早伫三民区成立竞选办公室，永延会重要角色经立委赵天麟，带主地兵来祝福表态支持。邱议委员他的能力跟他的对高雄的热情打动了我们，然后我们来支持他，所以是不是什么派系，我想已经不重要了。在市中心的据点，那也方便跟很多的市民朋友做很多的沟通哦，所以市区的选举也需要我再多花一点时间在这边，让更多的市区的市民朋友们对我有更加多的认识。选区伫大基美地区的区议员，选伫市区成立竞办，展现决心，唔拿现任立委议员到场支持，连同款要参选的立委柯志杰，嘛由小弟柯志胜代表来祝福。柯志杰本人伫台北开记者会，争取台积电一奈米伫高雄桥仔头设厂，并指国民党前青年部主任陈冠安后一个出局者的讲法，意图把我边缘化，正是因为我才是国民党最怕的对手。地方有许多泛蓝支持者，曾当面跟柯志恩说，如果民进党不是提名许智杰，才会支持柯志恩。民进党高雄市长初选，随着柯明春、林黛华分别因为涉贪甲查领助理费传出争议了后，选战愈来愈热。局系想要参选的立委赖瑞良，锁定交通议题，发表智慧交通5大计划。类似像这样的一个无人载具的方式，持续在高雄来推展，特别是现在包括要找到公车驾驶也并不好找的状况下的时候，那走向这个自动驾驶的公车、自动驾驶的无人载具，这是未来的趋势方向哈。提出透过 AI 等技术来升级高雄交通系统，连赢3个参选人伫政策顶悬拢有想法，分别提出相关计划，希望会使成功出线，代表民进党争取高雄市长大位。公视新闻陈焕武、柯正俊高雄台北报道。